欢迎来到 CV 万事屋，让 CV 面解决你的疑问。CV 万事屋这个节目啊，主要就是设计来回答大家的问题的。如果你有任何疑问你私讯给 CV 面或者在影片下面留言 ，CV 面都会尽快回答你的问题。那如果你的问题相当有趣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我就会在 CV 万事屋这个节目上面回答你的问题哦。那我们就先进入今天的第一题。那第一题这个问题很有趣我也相当喜欢这个问题，我就完整的叙述一下这个问题。他是说，请教一下医师，我身边有一位法洛氏氏合症的患者，她女生的她在2岁的时候进行了全矫正的手术，如今她已经29岁了，平常检查呢也没有任何异常，都很正常。听说她4年前还有做心导管的检查，请问医师这类的心脏患者在全矫正之后，生活跟寿命呢，是不是能够永远跟正常人没有差别呢？还有需要在生活上能够注意什么东西，能够让他永远健康下去呢？那听到这个问题呢，其实 CV 面就觉得心中就出现一些小剧场，身边的朋友们，那希望他能够永远跟健康人一样，能够永远活下去，好像是有一种爱情故事的味道嘛。那不管实际上怎样没关系， CV 面就觉得这是一个爱情故事。好，那我们就先说其实大家对于心脏病不熟悉啦，不要说大家啦， CV 面在成为心脏科医师之前，其实真的也不是很熟悉因为毕竟不是这么常见大家对于不熟悉的事情就会觉得担心或害怕嘛。但是呢，先天性心脏病，尤其是像这种治疗效果非常好的法洛氏氏合症、大动脉转位这类的先天性心脏病，其实现在治疗成果都不错所以你看这个故事的主角他就是活到29岁心脏都是正常，4年前才做心导管，意思就是说他其实也不用很密集的去做不用1年去做或半年就需要做心导管其实呢基本上来讲跟正常人是没有差别的就只是呢他出生的时候带着这个先天性心脏病。我们不熟悉这个疾病就会担心，我们换成一个熟悉的疾病你会因为对方呢譬如说有高血压比较胖肥胖，或者是呢他有糖尿病你就觉得说这个高血压寿命不长了怎么办或者是呢这个糖尿病寿命不长了，寿命会比别人短1截或者这个肥胖呢寿命会不长肥胖并发症很多，以后中风或怎么样怎么办？你其实根本不会想这些嘛那只是因为它是法洛氏氏合症你比较担心你比较不熟悉那所以其实我要说其实这类治疗效果很好的先天性心脏病，它其实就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慢性病。但是特殊呢，不代表说没有药医，不代表说不能治疗。那它并不是绝症现在都好多可以治疗的方式。好，那我们就回到问题的本身。第一个部分就是在全矫正之后，生活跟寿命是不是可以永远跟正常人没有差别一样呢？答案是不可能嘛。其实你想想看，就是不可能它本身当然就是有先天性心脏病。你想一下，你的寿命跟你旁边的抽烟的那个人的寿命就会不一样。你如果真的要比的话抽烟就是会短命嘛，这个大家都知道，还是一直抽你长期有高血压的人，寿命会不会跟正常人一样呢？当然不会你糖尿病控制不好的人你暴吃暴喝HbA1c 都8、9你的寿命会跟正常人一样吗？当然其实是不会的永远都不会除非你控制得很好。但是这些重不重要？就不重要重点是你要去好好控制你的疾病就好了，对不对？像高血压你如果有好好控制，你跟没有控制好的人差别就很大。糖尿病你 HbA1c 控制到5到6跟9到10两者差距就很大。所以其实真的不需要去拘泥在这个跟正常人一样不一样差别在哪里就没有，因为每个人人生不一样但是呢你有这个问题，你去面对它，你去解决它才是最重要的。好，那第二个问题在生活上面需要注意什么东西能够让它永远健康下去呢？那我要说其实最实质的帮助就是你定期回诊啦医生叫你什么时候回来你就该回来看因为其实医生会透过各种像是超音波X 光你本身身体的症状去评估你心脏的状况。你的心脏状况一直维持很好，那当然就好棒棒你其实跟一般人是没有太大的差别的。但是呢你心脏呢如果出现了一些小问题如果是在早期发现比如说你1年回诊1次或半年回诊1次这时候就发现有问题了，在这个时间点赶快去做解决其实大部分呢都能够得到很好的治疗那还有其他事情有帮助吗？当然是有那就是好好珍惜它，然后呢在它需要在你身边的时候呢好好支持它，这才是真的能够让它永远健康下去的不二法门那希望 CV 面也回答到你的问题。那我们就进入下一题。那第二个问题呢就是问到心杂音他就是问说这个我已经19岁了但是我19岁还被听到有心杂音，就有可能是什么样的问题那 CV 面还是要说本版不具有诊断功能就是你是什么样的心杂音CV 面没有听过不知道，我当然不会知道你是什么样的问题，但是我们纯就医学讨论19岁的人出现心杂音要想到什么问题。那第一个啦就是
其实新杂音在19岁基本上来讲要比较小心。我们说比较小的小朋友最常出现是功能性的新杂音，那种大概长大就会消除了。但是你已经到19岁算是成年了，这个功能性的新杂音机会不高，还是要去做检查。那第二点呢，就是其实新杂音新杂音是一个统称新杂音还是有好多种，而其实不一样的新杂音呢，我们会去想到不一样的问题。那如果我们要说新杂音常见的心脏问题是什么？CB 面首选就会讲可能啦，这个二尖瓣脱垂要考虑。其实二尖瓣脱垂呢会产生新杂音也很多人呢是给这个有经验的医师一听这个新杂音就是二尖瓣脱垂新杂音再去做超音波才发现的那因为二尖瓣脱垂真的相当常见了所以呢其实这个问题要去考虑要去做检查。那另外如果是一种很大声的新杂音这个新杂音大家听都听得到不会漏掉的话，另外一个要考虑的事情呢就是心室中隔缺损这个先天性心脏病。心室中隔缺损在这个成年人呢有时候也是意外被发现健康检查被发现，所以心室中隔缺损呢其实也要做超音波检查去排除的。那当然其实两者相比，CB院会讲心室中隔缺损机会比较低啦。第一个原因就是呢发生率就差很多。那第二个原因呢就是一般心室中隔缺损比较少长大才被诊断因为呢心室中隔缺损的新杂音通常很大声，你只要小时候有生病，不管你是感冒不管你是头痛头晕你有去看到医生，他有拿听诊器去听你的心脏，基本上应该都听得到这个杂音。所以呢通常在小时候就被发现了，除非啦你真的好健康从来没有生过病，基本上都只去打预防针而已如果是这样的状况呢没有被医生听到所以没被诊断出来呢是有可能的。所以结论当然就是这两个疾病呢要考虑要去看，但是呢真正什么原因呢还是要去看医生，看你到底是什么样的新杂音还有再去做检查看一下这个新杂音的来源到底是什么原因。那希望 CV 面也回答到你的问题。那我们就进入下一题。最后一题呢又是问到 PS 肺动脉狭窄这个问题。那肺动脉狭窄其实盛行率也不低啦所以当然也是 CV 面主要被问的问题其中之一。这个问题问说，如果肺动脉是瓣膜上狭窄的话要怎么处理呢？可以做心导管吗？ CV 面在肺动脉狭窄这个地方有讲过就是肺动脉狭窄分3种就是肺动脉瓣膜本身狭窄、肺动脉瓣膜上面狭窄跟肺动脉瓣膜下面狭窄3个区域。那以心导管治疗来讲呢其实是肺动脉瓣膜狭窄做心导管治疗效果最好如果是肺动脉瓣膜下狭窄其实治疗效果就不是这么好。那肺动脉瓣膜上狭窄呢你用心导管治疗呢也是效果不是这么好。那效果不好意思就是说你其实可以去做，你也可以去做撑撑看，试试看能不能把狭窄的地方给撑开但是呢会有2种状况。第一个呢就是撑的时候撑不开就是一撑开的时候呢它又再弹回来又缩起来这是第一种状况。第二种状况呢是撑完了之后呢看起来有变好但是呢可能1个礼拜2个礼拜之后呢它又再狭窄回来了。这个是肺动脉瓣膜上狭窄跟肺动脉瓣膜下狭窄的状况那你当然做这个心导管扩张术之后效果不好呢可能还是需要靠手术如果你这个狭窄状况很严重的话。所以回到问题本身，如果肺动脉瓣膜上狭窄该怎么处理，能不能做心导管？其实心导管当然是可以如果医生评估之后觉得你的狭窄是有机会靠这个心导管气球扩张术给撑开的话，有机会撑开的话医生可能可以帮你做。但是如果评估这个状况撑开的机会不大或者是风险很高的时候呢，这个状况下呢可能就需要直接靠手术的方式进行治疗了。那以上就是今天的 CV 万事屋。如果你有任何疑问呢其实你都可以问 CV 面，基本上 CV 面都会回答大家的问题。那如果你问题很有趣，或者是很多人都有这样子的问题的话，我就会在 CV 万事屋这个节目上面直接回答你的问题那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咯。如果喜欢我影片的话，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的脸书也会定期更新，上面会有许多小朋友疾病上的介绍，以及一些有关于小朋友先天性心脏病的小知识，供大家做参考。谢谢大家。